今天吃耳苗蛋，哎，第一次吃。哎呦天哪！快开干，开打开，还冲一下吗？拿水洗一下吗？起来太大了。开始开干。不用那个转了吧？嗯。哎呦天哪！至于吗？吃金刚钻。哎呦天哪！你看了吗？看了吗？哎呦天哪！不至于吧？金刚钻都开不动。开不动啊！是得开上边啊！哎呦！开上边。真够硬的！哎呀，这女同胞们就别吃了，女同胞们。这对吗？这对吗？这样搞。这么硬吗？好，换个小砖头。我觉得太大了，这不吃不住劲儿。哎呦天哪，吃个蛋容易吗？行，先捅个小洞看能不能。哎呦，出来了。好，还是小的行。小的完了以后再换大的。哎呦天哪！出了个大的直接干开。直接干那就没问题了。看能不能透，因为已经出了一个小眼了。对吧？它有定位的点。就完了。哎呀，真不容易。这坏了，这不能当装饰品了。不能当装饰品就扔了吧？哎，你怎么干成这样了？来，它倒在这个里头吧。倒到这里头。我先水冲一下吧。好。本来还想当装饰品呢，结果当不了了。好了，倒到碗里吧。反正我有沫这里头。我洗洗这个够搁的吗？够。相当于12个鸡蛋。哎呦，这大黄真大！哎呦我天！哎呦天哪！整整一碗呀！10到12个鸡蛋的量。是吧？就这个。我刚才那个钻头还是用大了，是吧？是。撇了。好。要不然这个蛋没得玩了就。不玩了呗。我做一条小船搁鱼池子里吧。好。你看，可以做个小船。反过来。门泊东吴万里船。哎，真的哦。就这么个。哎，我里边可以养个小花呗。那可以啊。可以养个什么小小的花。它很硬，可以。好，你看看跟鸡蛋放一起是啥样？这鸡蛋成啥了？你看，这跟成小人国了，跟船一样。天哪！这可以搁进去。哎呦我去！这里边塞几个鸡蛋，哎呦我去，都可以，对吧？太好玩了。耳苗比鸡大多了。不是，它这个墨绿色也很漂亮，翻过来看一下，这是墨绿色。这是墨绿吗？是墨绿。这明明是黑。哎呀，你色儿盲吧你？哎，这明明是黄。你这弄行了。磕不烂。它有那个鸡蛋放进去。鸡蛋。啊，我去！好，玩够了吧？玩够了。行了，最后那些壳放到我们家的鱼缸里头。哎，那小鱼儿呢？是不是鱼？一堆鱼下面。那比老头那还大，比老头的船还大，你看。啊，真的吗？你看，这老头的船都不是它。真是好玩。哎，里边真的种点东西。我拿往那边飘，鱼都在那边。哎呀，太可爱了。哎呀，这鱼到时候给你叨不叨吧？它都叨不动。你叨叨玩呗。叨不动。给你装一个马达。装马达干什么呀？要不我老在这儿，我驱动啊，我划船。你快去做饭去，别玩了，几点了？谁划船？快9点多了，做饭去，别玩了。哎呦天哪，这是鬼投胎呀！这是鱼。看看这巨无霸的蛋黄，一会儿准备做个煎鸡蛋，再做个蒸鸡蛋羹，一蛋两吃，一蛋两吃，看看哪个好吃。就相当于15个煎，不是10到12个10到12个鸡蛋，用那个金刚钻去抠它是失败的。哎呦天哪，行了，打开就不错了。好，这像凝硅胶似的。这打多久才能打开？那你拿打蛋器呗。
我没有。这蛋黄比例太大了是吧？蛋黄。对，黄多。黄多。白少。对，还可以。行。一蛋两吃。一蛋两吃。一个蒸一个叫什么？这个煎鸡蛋。煎鸡蛋干煎。你不干煎你还怎么着？你还湿煎呀？不放东西是吧？你要啥？今天主要纯尝这个味儿，不放东西。好。你该怎么就放点葱花什么就放点，哎，你打匀乎了。二苗蛋出来喽，这个是煎的是吧？还好像比鸡蛋黄哦，对，它当然黄了，它那个蛋黄多。哎，你先拿个棱的蒸鸡蛋羹放进去。好，这蒸鸡蛋羹有点水多的感觉是吧？水放多了。水我先放少了呢。没那么说法。我想把长江水都放进去，长江中下游都跟着我沾。不行，你水放多了。哎，你们尝尝看怎么样？好，开尝。比鸡蛋细嫩，比鸡蛋细嫩了很多，而且看这个呢，看看这底下先铺一个这个紫色的这个砂石啊，这个我知道。石头，然后让它能站稳，然后种个小盆景，再用这个铺面。用这铺面。那试一下，好，看效果怎么样。你植物选好了吗？再选。土选好了吗？土选好了。好，放一点土，开始种点小植物，迷你小盆景。这3种植物可以吧？也得等会儿再铺点面。铺点面，就是 make up 的意思，画脸是吧？哎呀，这小工具都用上了。这地方是放个石头，很卡的。你要石头吗？我还真有。大石头。对，相对它的比例来说就够了。哎呀，这石头比例有点大，还行，这比例大吗？还可以。哎，浇点小水，可以了。那就湿润就行了。这些都是很耐旱的。这窗台都给它腾出位置了。哎呦，真漂亮！哎呀，太美了，无与伦比。这后边只能看见蛋。看蛋就看蛋，蛋也是一种。